三个人一辆车到处瞎晃悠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猛啊。中午啊，我们就在这边吃的饭。这会儿是下午的3点多，前面去那边玩了一下，然后又回到这一边。刚刚把帐篷给它搭起来啊，前面跟宝宝商量了一下，就不走了，今天就不走了，然后今天就在这个亭子里面休息了啊，然后就在这边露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亭子啊，周围你看，环境好吧？然后下面就是村庄啊，所以说在这边也是非常安全的啊。然后刚刚帐篷拿下来，现在准备把帐篷给它搭起来，然后把床、被子给它拿过来，因为这边海边的话，它晚上的话温度是比较低的啊。然后呢，把它全部给它搭起来先。看到没有？我们东西啊齐全的很。什么东西都有，这是防潮垫啊，这个是防潮垫，就是用的时间久了有点破啊，哈哈。看到没有？就是上面的一层皮碎掉了，不过不影响啊，因为我们上面还要铺一层。这也是防潮垫啊，铺多一点啊，因为6月在嘛，啊，铺多一点，铺厚一点。爸爸今天搭帐篷了，就这样就好了吧，就这样就好了吧。啊，那你睡里面啊，这样子厚一点，厚的给你睡。我现在再去拿那个垫。中午吃的饱饱的，这会儿又饿了。吃完饭到现在有4个多小时了。车上也能睡，帐篷里也能睡，都是现成的东西。然后这个是睡觉垫子。哎呀。这样就是个温馨的户外小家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垫子它上面就暖和了。这不就搞定了？好了，这不就搞定了？嘿嘿，要吧？赶紧进去睡吧。这也是我们6月出生到现在以来第一次进帐篷啊！抱着6月进帐篷啊！这感觉怎么样？棒棒的啊！真开心，真舒服啊！哪这么舒服？也挺厉害。现在有孩子了，就要在外面就要弄得稍微舒服一点。像如果说我自己一个人啊，我自己一个人的话，我就无所谓，将就着，能凑合就凑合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有孩子了，啊，整个都要弄得舒坦一点，让他们舒服一点，啊。我进来了。哎呀！好久没睡帐篷了啊！我们晚上就睡帐篷了呀。这会儿下午的4点半了，然后这是中午买的，就街上上个视频。本来是想一顿吃的，然后没吃完，买了一点花生米，买了2个馒头，还买了一点这里10块钱的橘子。今天啊就不走了，然后今天就在这里晚上喝点这个老白干，没开封的啊，对，老白干，今天喝一点，然后配个花生米，
吃点馒头就将就一下。我也来个橘子馅，好久没有睡帐篷了，或者在这里晚上真的会凉，因为山边有海边的，因为有海风嘛。还好我们被子带的厚，被子带的薄的话就麻烦了。这也是我们第一次搭帐篷啊，出来了也是第一次搭帐篷啊。6月跟着我们睡帐篷，也让6月体验体验，感受感受。嗯，哇，这橘子甜。你看哪个看了？你不能吃啊？哎呀，今天来整点，不能拿我的烟啊！哎呀，看看他又看到吃的了，哈哈，你又看到吃的了，啊，他头还敲过来，哎，你又看到了，不能抓。今天吃点花生米，喝点老白干。哎，宝宝吃块馒头啊。中午吃的好，晚上就吃差一点。拿着玩。我不行的，他没让哇，这老白干有点烈啊，多少度的？52度的。我说呢，好久没喝白酒了，这喝下去就冒汗了。放开，还是炸这个东西好紧，不能吃。哎，哎呀，啊，可以了，这么好吃吗？啊？哦。整个塞进去，不行哦，人家塞到嘴巴里边了。哎呀，这酒太烈了。哎呀，这喝下去，哎呦，到了，完了！完了！我的妈呀，这都是酒味，我忘记了。啊，这不能在这抽烟了，抽烟这白酒一会儿烧起来。没问题。52度。一丁点了，没事。浪费了。哇，看到没？这喝下去，全身烫起来了。你来一口啊？啊？来一口呢？你尝一尝。你没喝过这种来，小一丁点。好喝吧？辣。今天吃啥吃？你看这个起这么大。上火了。你烧的菜都上火。给你吃的太好了，都吃上火了。吃辣椒肯定上火。哎呀，我脸烫起来了，整个身上都烫起来了。
你非得惹他生气，把你这个人，人家8天火了以后才能气。喝酒不？看看我儿子喝不喝酒？哦呦，哇，哦呦，你这么厉害呢？白酒都要喝啊！这你看，哎呀，不能喝啊，宝宝不能喝啊，不能喝。让他吃奶粉吧。然后今天中午呢，前面我们吃完饭啊，我们前面烧了一锅的开水，所以说，我们6月晚上是没问题的，可以吃到明天，早上。有开水。哇，还要闻啊？给你闻。我酒啊，儿子！啊？长大了比你会喝。这么厉害呢你？来，闻，给你闻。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不好闻啊，闻到气味了，难闻啊。我就说嘛，这个不好闻，对不对？来，给你拿个花生米给你吃。不行。看看。哦，不行，妈妈说不行，你就不吃啦。刚刚还抢着。他老骗我。这么听话啊，这会儿啊？小坏蛋。你要给他吃，几下弄他，等一下发火气起来。你看这个人，爸爸喝酒，你看，咦，全是汗哦。哎呀，这白酒喝下去，那个烫的，浑身发热，知道吧？你也不怕冷吗？晚上？52度呢，52度，全身发烫哦。喝了你就躺着睡觉吧。爸爸喝了就睡觉了，你看。咦。喝点老白干，吃点馒头，就点花生，吃点橘子，简简单单。呀，真舒服啊！今天我们小6月也住帐篷啦，哎呦，真高兴！哎呀，真舒服啊！就算全世界离开你，还有一个我来陪，怎么舍得